请各位猜一下，制作人们猜一下，那个片子要拍多久，花多少钱？制作人通常要算这件事情。如果电视台做那个片子要花多少钱，要花多久的时间？这个片子很意识形态，我等下再告诉各位为什么会做这样的东西，它还是有一些背后的动机跟原因。这放在电视台应该完蛋了，对不对？电视节目做这样完蛋，对不对？我确定大家就会说完了完了完了，刚刚那副总也不会同意，没有人会同意做这个东西啊。但如果它放在某个时候的时候，它绝对有效果。可是先谈一下，因为它很实际，你必须还是要花钱去执行嘛。比如说现场可能要出几机，你看今天就动用了3机，这么不重要的人也动用3机。在电视台的话，这样的片子通常会执行起来要多少的预算？我们要请我们总导师来稍微的猜一下。5万，这电视台会出5万做这个东西。那总共只有4分钟啊，非常非常短的时间呢。所以以电视台来讲的话，常常都是用那个时间来计价，对不对？今天做几分钟的节目多少钱？其实如果他用广告计价的话，广告30秒广告，一般各位现在看到那种电视广告30秒广告，在中国大陆的话，民生消费用品不是特殊的，不是什么车子啊那种昂贵的东西的话，大概在5万人民币，5万人民币有这个预算。在台湾的话，应该大概需要3万人民币电视广告。但是电视节目制作我也知道啊，就像今年金钟奖嘛，不是大家都跳出来讲话的，预算真的非常非常的低，非常非常低。所以我们明天要告诉各位是，他有没有省钱的方式？有。以我们做广告，然后你现场不可能就是这样直接拍，我们还是要灯光去、人员去的话，这个片子事实上我们拿到的预算是20万。各位做电视一定会觉得，你看刚刚孟代说5万，就觉得好棒，20万很多。可是如果你要想到，你要去租那个 micro 的镜头、探针镜头，那一天一个镜头就花掉你4万的时候，你就会知道啊，我们总共要拍5天，5天，因为3个艺术家各拍了1天，然后各位看到那个农场跟那个渔夫，一个在台南，一个在南方澳，再拍2天，5天。那平常如果是电视节目制作一个新闻专题报道，大概就去个3个人就结束嘛。我们其实还是非常非常精简。我自己的小小公司里面就是之前那个时候有6个人，就是6个人一路干到底，没有再多的人，它速度就变慢，你会很慢。你要架灯，就大家先去架灯，架好，6个人去帮忙架灯，都架完。然后摄影师，如果我们要开双机，因为有些动作很不容易一直看到，开双机，所以就摄影师1机，我自己来1台。非常非常精简刻苦的状况下面在做的，那不用讲，如果还要轨道走一走，就知道监制下来推轨道，都是这样做啊，都是这样做。他是不能做，不是，可是要想，你怎么可能每天这样做？因为情形就是你把钱都花完，然后大家没有工钱赚，对不对？所以如果今天各位没有被领薪水的话，你还会在下个月再来工作吗？应该没有办法。所以它的困难在于，我一开始就必须确定这个片子的价值不再赚钱，再得奖，再建立我们的知名度。可是为什么我要这样建立？这个片子是第1年我跟江仁成先生合作。那各位如果去台湾的一些5星级饭店，5星级饭店过去几年的时候很流行一件事情，就是请客座厨师来表演，每年都有一些客座厨师。那现在蛮米其林嘛，就你有发现这几年的时候吃这件事情对大家很重要，大家都去追米其林1星、2星、3星，大家都在研究这些东西。他们就是造成了这个风潮的人。那金华是率先做这件事情的人，可是他们过去请的好像都是外国大师啊。没有本土的人啊，因为台湾好像没有出这样的人，江振成可能是第1个，所以他们找到了江振成。找到江振成之后，江振成就连做了3年。但他们过去做的时候是怎么样？就是江振成来了，我们就像那种公关记录一样，然后现场就有点像现在这样子记录下来。他们想这样拍一拍，就告诉大家有做这件事情，没有人要看那个影片嘛。就像我相信今天录完了之后，这应该只是拿去文化局那个文化部结案，对不对？你把它丢到网络上去，谁会去点选？一定没有点选率，没有阅听率啊。他不太可能达成他们希望说，将来这还有 promo 的效果。更重要的是，他那个吃那个客座主厨的餐点，一餐那一年是18000，
18000。我在学校上课1个小时的钟点费，我去年刚升助理教授，好不容易升助理教授，我钟点费才800块啊，是18000，你要花多少钱？然后他有一场是专门招待他的精华，就下面他不是有一个地下街吗？精品街吗？你年消费800万以上，你就免费吃，800万，这在我们听来有点天方夜谭，对不对？所以当初我知道他这个状况的时候，第一个我就跟他讲。如果你们现在想拍一个不一样的东西，当然你就不要再想说请那个传播公司来录影，这绝对没有人要看嘛，你做也没有什么意义嘛，你放再多也没有意义。再来，你的客群它太高了，这群我就这样讲，如果你家很有钱，你一定会装的什么都懂，就算不懂也会懂，所以我们可以拍的很曲高和寡的东西给他看，把它搞得很形而上的东西啊。所以一开始我就打定这个方向。那还有原因是什么？一旦我们要拍真实的东西，像各位看的那一个第2年做的那个纪录片，大费周章。你要做那个东西，你当然可以做啊，可相对起来，这个东西可以小规模反复做，那个东西根本不行，没有解。所以我反过来操作这件事情。那一样的，在摄影上面，各位可能会觉得我挑了一个美学，譬如就是所谓的微观，我都是用微观去拍。有的时候你会想说啊，这是导演的风格。其实有的时候我必须讲，其实有的时候是因为条件的限制。如果我今天要拍这间，因为这间很漂亮，我大拉直接这样拍漂亮没事，对不对？但如果这间不漂亮，我还想把它拍得很大很漂亮怎么办？我就要自己动手装那些东西。我们没有那样的规模，我们也没有那样的条件。江振成那一年连厨房都不愿意进去，就在拍的时候他不愿意进去，他说还没到那个时间，他只来做表演，平常他不会没事进厨房，就对。所以我只能让他表演做一些动作而已。所以怎么办？他不进厨房，他不像在厨房，你就不觉得他是厨师。所以我只能表演一下他的手的动作。所以你看他那个捏番茄什么东西，所以我觉得刻意的。还有，这也是为什么当初找到手这件事情。如果只要聚焦在手，我就不用大大看到全部东西嘛。所以很多的时候你会觉得，哎，这好像只是艺术表现，事实上它还是包含了所谓实际的执行面上面的考量。可是它会，你如果衡量，它的确会创造一个视觉上的新的可能性的时候，你不用太害怕，你不用担心说你今天把规模大做到小，别人会觉得不好，相对它可能是一种新鲜感。一样的，那里面是落了几个文字。我说文字重要还是这样子。你看这个影像啊，你把那个文字都拿掉，你一定更不知道在说什么。你看完了，你都还是不知道在说什么。那你不加一点文字的话，你就没有办法去指涉一件事情。这整个的活动里面，其实有3个，扣除我之外，有3个重要的人一起在合作，就是做菜的。然后一个是做那个menu的，他是周俊生，他是台湾第一个得到波隆纳插画奖首奖的人。然后另外一个是朱芳毅，朱芳毅现在的陶艺作品，如果各位去像什么韩美，不是那个饭店叫什么韩美，他的大厅里面一堆他的那个。所以他一件作品大概都卖个100万那种状况，都是那种东西。他的陶艺不是拿来用的，是拿来纯粹展示的纯粹展示的东西。所以他们3个在他们的领域，可能我们都很陌生，但都是一线红星。我们要讲的是3个人怎么去共同合作。那问题是，你知道，其实做陶艺那个陶艺的工厂就是那样的就是一堆陶啊，然后那个什么烧的器皿啊。所以怎么样能够呈现出来？你看不到那个，而且他的陶艺就是在那种铁皮屋里面做，你看不到那个看起来一点都不艺术的东西，你又最后会觉得艺术。然后这3个怎么会并在一起？所以我加了一些文字。那这里面还包含了到底艺术家有什么共通性？就是我在里面写了3件事情，我们都有一些企图 intention， 我们都有一些 story behind。当然很重要的都是那个 process 一段一段的过程。所以看的人看得懂，看不懂没关系，大家只要觉得那个意象很美。就没事了。18000的贵妇觉得美，我们就都过去了。那他的实际上作为是在那个活动真的开始就像是热身作用的，所以它像不像是一个暖场的东西？像。再来，各位看的时候一定会觉得，你为什么用了一个音乐一直在反复啊？这就是我说的，有时候你要测试大家的极限。大家一定会觉得那种场面一定大家很热闹，坐在那是这样啊。可是糟糕是，如果大家很热闹，就没有人会看我的影片。我刻意让他们觉得很奇怪。各位知道 John Cage 这个人吗？就是所谓极简音乐大师吗？他有一首歌4分多钟，这首歌很有名，各位可以去找一下 John Cage 4分多钟音乐。你听的时候你会觉得吓一跳。他4分多钟坐在钢琴前面，啥事都没做，然后起来就我弹完了，然后全都骂翻了，你在干什么？你在干什么？你们刚刚没有听到声音吗？
不是钢琴声啊，那也是音乐表现啊。它是不是创造了一个你没有的观影经验？你会以为这种东西都热闹嘛？各位如果去看那些活动开场公共活动，是不是这样的？砰砰砰，灯就打了，对。你很少会看到故意把它做的这样冷冷的、淡淡的，一直在反复的，无聊都快要睡死的东西，对吧？我就做这个尝试，我试图走另外一个偏锋啊。它危不危险？很危险。但你如果成功了，你会得到绝大的回响，因为你完全走另一条路。所以你必须坚持信着相信这件事情会有效果。那我也可以跟各位讲，我们现在每年都跟，包括我今年还在拍精华，我每年跟精华合作，就是因为那个片子。从那个片子之后，潘思亮就是精华的董事长，反正每次要拍片子就直接打电话来，他已经吃了你那一套。你必须知道你的受众的口味就是这个东西，它就是这个 quick call， 我们就每年一直做这样的东西，做这样的东西。当然它有点限制，就你会发现你每天都在卖老菜，对不对？可是有时候在想嘛，至少对这群受众来讲，他需要就是这个东西，你把这个卖给他。你如果其他想法，你就要找另外一群受众去卖。在商业上面、广告上面的时候，我至少这个部分还蛮商业性的，在思考这件事情。那至于 ASUS， 我想在下午给各位看他怎么样从文字转成分镜的时候，我们再来看这个影片。至于刚才那个30个客人那个东西，中午休息的时候我把它放出来，有兴趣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个片子最后的结果是什么东西。好，刚才跟我说11点要休息一下，所以我们跳一下下一个东西。下一个就要讲结构主义了。我想问一下，在座有多少人念世新毕业的？有没有？我就知道很多。我也是世新毕业的哈，但我是念电影毕业的。我是世新学院改学院之后第1届毕业生，所以我们今年还开同学会。其实我今天在教各位这些东西，我在念大学的时候，我们都有这样的课，只是那时候都觉得好无聊。因为拍电影就拍就好，机器拿了就开始开干了，我都不了这些东西干嘛？我觉得很无聊。直到我真的开始做这件事，我才觉得它有趣的地方。我记得以前我们要念结构主义，什么叫结构主义？听到哈哈哈哈。但我想现在把它简单一点。这件事情很重要，这点像是我今天在做很多东西，像刚才说的，我觉得我今天卖给精华的东西，其实我有点在某一个结构上面一直在寻求某一些调味料的改变。他要这个结构，你就一直给这个结构。结构主义里面最重要的大师就是这个人啊，李维史陀啊，他研究的是神话学啊。我们今天读了很多神话学，其实也是一样哦。各位可能在想，虽然我们念的一些什么中国人的传统啊、成语啊什么东西，西方也都有。这是他研究的西方的，这好像是夏威夷的一个种族什么东西，他们的不同的种族的神话，什么母亲啊变成美洲虎啊，然后他的儿子怎样怎样，你会发现这里面什么叫做结构？母亲换成了妻子，儿子换成了丈夫，巨嘴鸟换成了长尾小鹦鹉，然后呢，死鸟变成活鸟，然后肝拿来给孙儿吃，变成头拿来给儿子吃。然后最后反正怎么样都是那几个孙儿子发现了，就把那只变成美洲虎的母亲或妻子给杀死了。所以这是个人伦悲剧，对不对？看完你一定知道，哇，人伦悲剧。这些后辈把自己的母亲妻子杀完了。我们先不论为什么会有这个说出来，这人伦悲剧说出来就你弑母弑父的故事出来。可是你会发现很奇怪的，如果在不同的种族，不然为什么会传出来那么接近的故事？所以研究神话学人认为，其实人类不管为什么原因，譬如迁徙或者某一些传递的原因，我们其实在一个结构里面一直在变换。这个有点像什么？各位发现就好像写新闻稿，通常都会教你什么起承转合嘛？那个起承转合就是所谓的结构。它重不重要？它很重要。可是糟糕的是，你怎么可能每次都写一样的文章？所以你要善于在里面做一些调整跟变化。这个关系到你能够加速你的生产，因为你如果没有抓住一个结构，你每次都要重新一个结构起来的时候，你那么雷同的东西，你每次都要重新起的时候，你会太花的时间哦。而结构主义里面，它会有一些东西是第一个文化意义，它是透过一些相关的关系给表达出来的。其实那个文字游戏，各位对，他就玩那个拼字游戏，中国会玩的4格，这4个字串起来是一个成语，对不对？横向就是个成语，对不对？它其实是有相关性的，你在思考的时候就是有一个相关性的。更重要的是，常常有一些无意识的理性活动哦，最后会发生一些相关性的关系。那结构到底对我们来讲，平常我们会感觉是什么？房子，以前我们会知道房子就是什么钢筋混凝土，然后房子中间有一个。小时候我们画房子都是这样画，
画一个，然后中间是门，然后有2个田字的窗。奇怪，谁住过这种房子？没有人住过这房子，但我们就相信房子的结构是这样子。一样的，我们现在看椅子的结构是什么，还有车子的结构是什么。如果我们现在想到的这些工程性上面，我们平常居住的实体的东西就是有这个结构，其实我们的文字是有结构，我们的影像也一定有结构。而结构主义可以帮助你快速的盖房子，快速的造车子，快速的建立你的影片，快速的写好你的企划。这个也是必须要被培养出来的，所以这个部分当然我有一些 sample， 我们等一下再讨论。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讲结构呢，我就在想看一些其他的范例哦。各位，他现在编排的讲义里面刚好在倒数的第2个，就讲结构的那一块。那我想结构的这个地方，我主要也是在各位看，我前面在做企划的时候，我可能用了什么样的文本内容去串接我想说的事情哦。那各位应该也都知道，当你因为时间的101，所以我们可能要请大家看101页。101页是这个其实它是一个法国的厨具品牌，台湾好像没有卖这个法国厨具。这个法国厨具品牌在新加坡就是亚洲总公司，他要拍一个他在上海展店的 press conference 的 promotion video， 那种记者会发表的时候要展现的。不过他的代言人也是江振成，就他在亚洲区的 ambassador 就是江振成，所以其实跟刚才给各位看的那个江振成的自己餐厅的纪录片是同时间拍的，但是我要跟他们沟通整件事情，到底我怎么去传达，用一个人物去做代言人，最后可以转接到他们的产品、他们的企业的形象，这是我用的一个方式。我通常都会先写一个很简单的 treatment， 就是我大概会怎么样去表现，然后我会写一下这中东西的结构会是什么样的东西。所以各位看到那个 structure 比较说我们说的结构，就一开始是什么东西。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看到的东西其实就是江振成他在做一些事情。那江振成他的厨艺里面他自己的一个厨艺哲学就是那个8角哲学这当然有点复杂，我们不谈这件事情。所以我们看到的是一个人他很细心的在做一些自己的。那江振成比较特别，他除了做菜之外，他所有东西都涉猎一点，他会做陶。他也会画画，当然都不是厉害啦，就是他自己都会做。所以你在他餐厅里面可能看到一个器皿是他自己捏的，也不一定然后桌子可能自己割的，也不一定，他会自己做一些这些事情。所以我就在展现这个人，这个人他好像什么的各种工艺、各种手工艺，他可以做到一些。然后这个时候我会听到他讲一些事情，他在讲一些他自己的一些人生观啊、哲学啊、价值性的东西然后接下来我们就会看到了他在做一些他自己的。厨房的事情的时候慢慢的，我们才会讲说，其实他在做这些事情，就像是这个品牌，他在创作，他在去设计一个他的产品所面面俱到的部分。所以你会发现，其实这个东西是一个非常老套的结构。我一开始用一个人去导入这个人的一些人生哲学，然后借由这个人生哲学去接轨这个企业一些企业文化精神。它老不老套？超级老套。我觉得这快老到了跟那个孔子、老子一样了。但是看起来的时候，你可能会发现，文字上面虽然写的，你明明就知道这个结构其实早就万变不离其宗，怎么样在视觉上面呈现美感？有的时候我们必须承认，有一些东西其实非常非常的无聊，就你去说它、去了解它，其实很无聊。但是这由视觉跟声音的美感，你会把它给美化了。这有点像是你今天买一个蛋糕。事实上，你回家吃了，你觉得它不好吃，可是它那个包装盒可能很漂亮，所以你买的时候你还是掏钱买。有的时候我们在做影音创作的时候，的确有这样考量，因为本身的东西也许并不是那么的有趣，但是借由你的影音包装，你有办法创造这样的事情。可是你如何让，就这个必须让企业主知道，所以我必须写文字写上来。但对于完全没有影像经验的人，这时候还有另外一个工作可能需要做的。就是寻找示意图，你必须让他感觉，如果这一段里面可能会出现什么，虽然你都还没有拍，这事实嘛，你没有拍，你怎么知道那是什么东西？可是你可以大概的想象这里会出现什么，那里会出现什么。所以通常我在这种时候，我都会让客户知道，我怎么样去展现某一个部分，
我怎么样去展现这个部分？虽然你现在看到的东西并不是真正的那个东西，那这个时候就会牵扯到视觉的想象力。这个片子里面，各位譬如说看到第2段里面那里，我放了一些切割画面的时候，最后剪接也的确用了这个方法。实际上那时候我就想好了，我这是想这样，是因为厨具你如果去看，比如说卤嘴，它就是一个圆的，那你盘子是不是很多是圆的？所以我那时候希望做一个拼接的画面，左边可能是菜，然后等一下右边变成那个炉具。所以他们常常会问我说：“你怎么去融合这2件事情？”你在文字上面你看不到融合啊，你这样讲说他们的精神就是他们的精神，你这样讲好像很容易，事实上你在画面上看不到。最后我要融合，其实我必须想要用画面帮我来融合，所以我就用了大量这样的画面。那切割画面这技术应该不是什么新鲜事嘛，这是非常老套的东西嘛。可是，一旦这个时候切割的时候，那个画面就呈现一个 grab 的视觉效果，你会发现，他们的东西在形象上面、视觉上面有结合之处。所以，这个是怎么样从文字转到影像的时候，一个非常非常基本而且可以常常考量的事情。可是，首先你要找到他们有共同的 pattern。你如果没有发现他们有共同的 pattern， 你就很难用这样的。比如说，如果菜盘都是三角形的，结果那个厨具都是6边形的，你要接起来，你就会觉得，怎么相容不起来？所以你要找到他们的共通性，视觉上面共通性是什么东西？那一样的，你要把一个人拍帅帅的，要怎么回事？所以那个时候我跟他们说我怎么拍江振成。第一个是江振成也很明确的说，他绝对不要在厨房里面做菜，在这个片子里面。江振成其实还蛮古摸的了，他很多的限制，我不要这样，我不要这样，我不要这样。所以你在拍的时候也很痛苦啊，这个不可以拍，那个不能拍。一般我们拍广告的时候，我如果找个代言人就进厨房吵嘛，他不要，他就是不要。他说不是在煮饭的时候，不是他真正要去料理的时候，他绝对不要进厨房。他有这个坚持，所以我必须想到一个方法，怎么去呈现这个东西。所以在最后的时候，我找到那个 Roger Federer， 他在帮那个劳力士拍的广告里面很帅那个样子，我让对方看到我将会这样拍。可是这个时候就请了制作人的责任就来了。你为什么我说，即使我是一个导演，但因为我制作经验很多，其实我是从制片出身的，所以对于那种制作过程我还蛮清楚的。我们会去理解这样东西会花费多少，在怎么样条件他们可以做。这是为什么说今天可能跟过去不一样？我们可能过去想说，我这个职务我就专心做这个职务，但它的可怕在于说，如果你并不知道技术上面怎么样执行到的时候，很有可能你在执行的时候会大费周章，或者是根本没有这样的条件可以去执行。这是第一篇的第一滴，待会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片，因为这片子比较短一点。但是各位看的那个长的纪录片，它的演变就在后面这几篇了。这几篇从后面那个精华的小厨师，一直到后面有一个精华荟萃的脚本，其实这个次序有点，这个脚本是最后的剪接脚本了。然后到后面才看到那个纪录片的大纲。你各位发现我连那个时间我都还故意放在上面，是因为经过不同的时间是有一些转折的。这是另外一年精华所办的活动。那这一年他有跟台北市政府合作。所以合作就是台北市政府，他有做一个什么观光美食节，然后精华会希望这个东西跟观光美食节能够结合。那台北市政府任何的活动，当然最后只要跟我们现在这样记录是一样，他要留下什么结案的东西。所以大家想到怎么把这个东西给看到什么东西，所以我们决定拍一个纪录片，但是这个纪录片我们并没有那个预算可以把它拍成像一个电影啊，1个小时、2个小时，我们没有那个预算，所以怎么办呢？我们想说可能做一个30分钟就好了，然后它可以上电视。所以最后，他这个节目是在公共电视播放的。那一开始到底要怎么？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会怎么发生。我们知道那件事情就是这样子。那一年会有4个组出来，4个组出。这4个组其实都是江振成去邀请的。他每一天要跟一个人去搭配，就有点像是每天来一个来比武擂台就对了啊，每天来一个比武擂台。那所以他本身来讲就是很有 dynamic 的状况，变动性。你不知道今天跟他会变出什么样的东西，而且很厉害。这一群人真的是，他们事先绝对不沟通，你要做什么菜，我要做什么菜，绝对不沟通。那我们通常想说把这些都安排好，我们就知道你要做这个讲，你要做这个，我要拍什么东西啊？我们不知道，我们都即兴表演，我们跟爵士乐歌手一样，我们即兴，我们是大师，我们不需要知道，就会整死我们。他们会觉得他们这样很即兴，我们会死掉。我们只知道 round down 排好了，几点谁要到了，然后他们可能有一个小会议，然后会议的时候就谈一下你切哪一块做菜的地方，你切哪一块做菜的地方。我们大概就是这些东西，我们不知道他会做什么菜，直到他那一天早上，因为那一天的晚上要开始晚宴，他早上就会备料，你才会知道那个菜单。所以我们那时候的做法是很简单。第一个，我一直在担心这个东西会变成像是流水账的记录，我非常非常担心。
如果变流水账记录的时候，但这怎么把它凑在一起？我不知道。所以一开始的时候，我其实还是希望有一个故事。所以各位现在看到的8月19那个大纲，是我在事先的田野调查的时候找到一个机会。这个里面的 Oliver， 其实那个时候还在金华的一个厨师，然后中天那个时候办了一个好像是什么比赛，也是那种厨师什么的，有点像那个 Master Chef 那样的比赛。这个年轻人呢，居然过关斩将，在那里面一直向前冲。我知道这件事情，我有点想刻意的拿这个人当故事，也就是如果他在这个比赛里面，他已经是一个可能大家知道的人，他又很奋发向上，在这里面可能学到什么东西。所以那时候本来这个纪录片是想要以这个人的故事为主轴，所以你才会看到啊 Oliver 怎样怎样，他本来是怎样怎样的人，然后每天做什么事情，然后后来因为这个活动，他跟江振成学到了什么东西，所以你看是个励志小故事吧，励志小故事。可是时过境迁，很多事情都会有变化，为什么？他不干了，因为他红了，他就自己去开餐厅了。所以拍很多的这种即时性的东西的最大的风险就是今天的事情跟明天的事情有没有办法真的一样？有的时候不会这样子。可是像这种短时间的纪录片，你没有办法像长时间纪录片，比如说有些纪录片记录2、3年，其实你就是顺着它走嘛，你最后总会有一定的素材会改变那个文本。但你短时间，而且你很